咳嗽是生活中常有的一种现象，当肺部受到一些病毒入侵的时候，会出现咳嗽的症状。当冬天有个感冒发烧的时候，会出现咳嗽的症状。当呼吸道受到某种刺激的时候，会出现咳嗽的症状等等。症状可大可小，有的人可以不用吃药就能自愈，但有的人可以严重到晚上睡不着觉，还会经常的咳嗽。这种已经影响到了我们的日常生活，就不能再把它当成一个正常现象，或者是小的病症了，需要大家及时去医院做个检查，避免出现更严重的病情以及炎症等情况。与此同时，除了药物治疗，大家还可以从日常生活中的食物入手，建议大家吃以下这2种食物，对病情会很有帮助。冬天经常咳嗽的人，首先可以食用的食物便是梨。梨味甘性寒，在中医上把它当润肺止咳的良药，还有清热安神、促进食欲的作用，且它的营养价值高，蕴含果胶、维生素 C、维生素 E、维生素 A、维生素 B 族、膳食纤维、胡萝卜素、钾、镁、磷等有益物质。除了它的这些营养高，最重要的是，以及人们比较关注的就是梨的口感，这点大家可以完全放心。梨的做法多种多样，不管你偏爱哪一种口味，它都可以大大的满足你。梨可以烤着吃、蒸着吃、煮着吃、直接吃等等。梨中充分的水分还可以缓解嗓子上的干痒，对肝火旺的人群有积极功效。对于小孩有咳嗽症状的人，还可以喂饮梨汁，不用添加任何的成分，孩子也不会讨厌，是大人小孩都可以食用的美食佳品。还有一种食物是蜂蜜，蜂蜜很多女性都知道，还常常会泡水喝。它的主要特点是里面含有较多的果糖跟葡萄糖，这些成分虽然是糖类的一种，也并不适合有三高、肥胖、动脉硬化的人群食用，但糖在适量食用的情况下，对身体还是有好处的。蜂蜜中的糖类可以促进唾液的分泌，以及让呼吸道中的粘液分泌，进而起到改善咳嗽的症状。对于儿童不爱吃药的患者，就可以用适量的蜂蜜来帮助病情的恢复。当然，在这里不能忽视了一个问题，那就是不能饮用太多，儿童食用过多会增加肥胖、龋齿的发生概率，大人食用过多还会增加肥胖、糖尿病等一系列的病症。把每天食用蜂蜜的量，再加上其他糖类的食用量，控制在25克以下即可。各位朋友，你最近咳嗽了吗？都是怎么处理的？不妨在下方评论中留言，说说你的做法。